拈香祈福，踏進寺廟，香客信徒朝著伯公神像誠心膜拜。一般民間所信仰的土地公，客家人尊稱伯公，指的是親近又受尊敬的長輩。 神明有所保佑，心靈有所寄託，就可以很安心來拓展自己的事業。 農曆2月2號是伯公誕辰，也是客家莊重大的宗教活動。熱鬧的祭祀、唱戲，維繫著族群情感。 農曆的2月初2，竟然有一次，我們連做7天的戲，是客家戲。伯公伯婆，無飼雞無飼鵝，飼隻鴨仔像琵琶，豬肉料像羊駝。 客家童謠輕快節奏，意思是鴨子瘦得像蝙蝠，豬肉薄得像楊桃片。雖然收成不好，但仍虔誠祈求伯公伯婆繼續庇佑。大家圍坐一塊兒，說說唱唱，散發知足的快樂。信仰伯公能凝聚多大力量，從這裡可以看得出來。通化街伯公廟的特色是廟中廟，也就是蓋新廟的時候，並沒有將舊的小廟拆除，仍舊保留，直接蓋上了新的大廟，而形成了廟中廟。而三尊伯公端坐，兩邊對聯，更是呈現著伯公所引領的智慧之道。 平安是福，惠我無疆。這等於土地公給我非常寬廣、無限的平安是福。 彎腰跪拜，把對伯公虔誠的心緊緊聯繫在一塊兒。香火鼎盛，展現濃厚人情味。 這土地公就是佇咱遮，就是顧咱這庄的，所以講顧咱這庄的百姓攏會平安啦。 展現客家質樸性格，來到2樓，牆壁上精緻的雕刻、臥冰求鯉，人物臉部表情栩栩如生，說的是24孝的故事。 冬天先在草席上面睡暖了，才讓父母親睡在上面，就扇席溫裘。 教化人心，富含著教育意義。樸實而莊重的廟宇，隨著新舊文化並蓄，伯公所凝聚的力量也會繼續守護下去。燕尾式的屋脊傳遞最質樸的許願，延伸最虔誠的敬畏。伯公的守護，客家子弟銘記感恩。熱鬧的陣頭，舞出我的感動時刻。